台湾近期祸不单行，疫情持续蔓延之际，不仅缺水、缺电、缺疫苗，各种事故还频繁。高雄港的70号码头今天中午就发生一起意外，一艘大型货轮柜于11时许撞上了码头边的起重机。据环球网6月3日报道，台湾港务公司表示，该船由高雄港第二港口进港，准备靠泊66号码头，但港经至70号码头时，碰撞上停泊于该码头的船舶以及桥式起重机。港务公司表示，该货轮总吨位86679吨，它碰撞停的永明轮船首轻微受损，岸上一台 GC8 桥式起重机倒塌后碰撞相邻的一台 GC6 起重机，这导致现场有30至50个货柜损坏。港务公司表示，由于当时正有人员在起重机内作业，该起事故造成一名 GC8 桥式起重机工人手臂割伤，后送往医院救护，还导致 GC6 桥式起重机上保养维护人员2人一度受困，救出后无受伤情况。报道称，被撞倒塌及严重损坏的2座桥式起重机造价约6亿元新台币，受损货柜详细损失金额需再调查。意外发生时的视频如今已陆续在网络上曝光，现场画面可以看到，当时有一艘大型的货轮，疑似在进港过程中靠码头太近，床上的建物撞击了阳明海运货柜厂的2座桥式起重机。起重机接着朝港区这边倒塌，刚好也把旁边堆叠的货柜统统往下扫，造成货柜连环坍方，甚至还差点波及到一旁的车辆。目前相关人员都还在现场厘清事故的原因，还有后续的赔偿问题。